傅，当我们发愿让菩萨护法管住我们时，应该尤其注意哪方面的戒律啊？作为在家居士的我们，是不是真的要像和尚尼姑一样守戒？那心灵法门在家和在家的和尚尼姑的戒律是什么呀？啊，很简单了，在家基本上就是要众善奉行，诸恶莫作。那尤其注意哪方面的呢？我们哪方面第一？发了愿啊，发了愿第一啊。不邪淫，不偷盗，不妄语，不杀生，好了，那五戒你至少要做到吧？嗯。你五戒都做不到怎么办？不喝酒，好了，五戒。嗯。你至少在家里五戒要做吧？不能吹牛。嗯、啊、嗯。第一，吹牛害自己，吹牛就是犯罪的前期，明白了吗？一个人犯罪之前都是。就是先吹牛开始的，嗯，啊，不偷盗，你在家里在社会上会偷盗不啦？你会偷自己家里东西不啦？不杀生，对不对啊？啊，不邪淫，啊，不能在家里跟人家乱搞男女关系，对不对啊？嗯。还有，啊，不妄语，不吹牛，再加上不喝酒。嗯，女孩子能喝酒吗？男孩子能喝酒吗？嗯，喝酒乱性不懂啊。嗯嗯。